在进入巨型虫洞之前，萧炎也已经换了一身新的衣袍，将衣袍上的帽子盖在头上，以及一副可以遮住自己一张脸的黑色面具。萧炎的穿着和打扮都十分的普通，就算有人看见了，也不会引起什么注意的目光。很快，随着萧炎准备完毕后，便是紧跟武神阁的大部队通往神奇联盟的虫洞而去。此时看向巨型虫洞那边，在虫洞外伫立着诸多身影，皆是穿着各式各样的衣袍，其中一样的衣袍显得井然有序，并不会出现扰乱现象。先进去的乃是灵神阁众人，紧接着杀神阁、雷神阁、御神阁的大部队也是陆续的进场，在他们的身后还有更多的超神势力也蜂拥而入。他们的超级方舟全部停留在这神奇大陆上，进入神奇联盟的只能是只身进入其中，而萧炎跟着武神阁一众人也直接脚步向前一探，迈入了那超级巨型虫洞之中。虫洞内非常的平稳，能够让一个如此巨大的虫洞内部有着如此平稳的情况，实属难见。这神奇联盟怕是应该用了某种强大的手段，才能够做出能量如此稳定的巨型虫洞，不用超级方舟便是可以轻松通过。在众人都进入这道巨型虫洞之后，整个虫洞的能量开始彻底的释放出来。这些可怕的能量并不是吞噬其中的众人，而是运转虫洞在两个不同空间点间的压缩，因为这样的压缩能够使得两个不同空间点的距离被无限的拉近，从而会更快的抵达神奇联盟中。萧炎等人就算在里面缓步慢行，都能够以最快的速度抵达另一处地点。这就是神奇联盟所设计出来的特殊虫洞。此次进入神奇联盟的至少也有着上千道超神势力，而每一道超神势力的人数都在数百名左右，看来总共加起来也有着数十万人了。而且这数十万人的修炼天赋也不低，个个都是自身势力中的佼佼者。虽然比不上第一天教第二天教，可他们也相当的努力提升修为。这一次神奇联盟竟然有着如此大好机会，他们自然是不胡错过。几乎诸神万界中大部分的超神势力都收到神奇联盟的邀请，给予他们在1年的时间在神奇联盟中进行历练。至于能够提升多少实力，那就要看他们自己的修炼天赋了。在望不到边际的漆黑虫洞中，众人在其中约莫走了3日之后，萧炎等人便是看见了在前方有着一丝光亮逐渐的散发出来。要到了吗？萧炎惊奇的出声道。他们才花费了3日时间就到了，而且还是在虫洞内漫步前行的情况下。这巨型虫洞比较特殊，是神奇联盟的大手段建造，据说也花费了非常大的代价。吴雪解释道。闻言，萧炎也被神奇联盟的手段所震撼。这样的巨型虫洞可不是随随便便就可以建造出来的，连神奇联盟这样的巨无霸势力都付出非常大的代价才建出了如此厉害的虫洞，就足以说明极为的不易。在萧炎等人距离那虫洞的入口越来越近后，第一批出去的依旧是灵神阁、杀神阁、雷神阁、御神阁等超神势力。随后一些超神势力之人看见出口后，更是激动的有些扰乱秩序起来，他们个个都不顾前后的蜂拥而去，导致了现场有些骚乱。不过这出口也够大，并没有出现人挤人的现象。而萧炎、吴雪等武神阁一众人依旧是不慌不忙的朝着出口秩序的走去。随着虫洞中黑暗的退去，萧炎眼前顿时变得一片明朗，而出现在萧炎面前的是一片云海之中，在那中央有着数颗发着璀璨金光的巨大球体，这数颗金色球体则是以低到高的形式排列，就仿佛是9星连珠一般，给人一种极为神秘又震撼之感。每一颗金色球体都是一方新的世界，金色球体之间又有着弯曲互通的通道相连着。这9颗金色巨大的球体相互牵连，虽然看似是分开独立，实则9颗金色球体又是属于一个同体。所有来到这里的超神势力之人都被眼前的场景所彻底的震撼，他们从来没有见过如此的画面，如今见到难免都有些饱览眼福。这里就是神奇联盟了吗？不少人都嘟囔起来。虽然大部分都是来自第1等级世界的神奇，可他们从来没有见过如此的震撼景观场景。这9颗金色球体是什么？萧炎目光一刻都没有离开过，因为他能够在这9颗金色球体中感受到不同强弱的能量。最低的金色球体能量最弱，而最高的金色球体那所散发出来的能量足以让他们根本无法靠近半步，那些强大的能量直接将他们都阻断在外。如果我没猜错的话，这9颗金色球体应该便是那所谓的9域天神阁。说话的是吴雪的姐姐舞姬，此刻就连她都无法再保持之前的那种冷傲姿态，因为9域天神阁是她都梦寐以求都要来的地方，如今真的来到这里，她自然是无比的激动。9域天神阁，萧炎对此却是非常的陌生，毕竟他来自第3等级世界，对于第1等级世界的一些信息自然是不了解。虽然萧炎也对神奇联盟了解了一丝信息，可是并不是完全了解。这9域天神阁就是神奇联盟全部核心地域了吗？如果这就是神奇联盟的全部核心地域，那么灵动和沐尘肯定也会在这9域天神阁之中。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不过之前在师父的口中得知，9域天神阁虽然很大，但却不是神奇联盟的全部，因为这9域天神阁则是由9大神君镇守，以及一位神秘阁主。至于神奇联盟的副盟主级别以上的人物，似乎不在9域天神阁。一旁的吴雪也是将自己所知道的信息全部告知了萧炎，因为很多人以为这9域天神阁就是神奇联盟的全部，实则不然，或许在9域天神阁之上还有不为人知的神秘区域也说不定。听了吴雪回答，
萧炎的眉头也是微皱而起。如果真的如吴雪所说，九域天神阁并不是神器联盟的全部核心区域，那么想要寻找到灵动和沐尘就更加的困难了。这神器联盟竟然拿如此庞大，顿时让萧炎都有些骇然。不愧是万界神州中的巨无霸势力。不过萧炎也不去想那么多了，既然来到了这里，那么就先好好的去其中打探一些消息过来。而且神器联盟似乎还进行着一个大计划，当时灵动和沐尘没有说出口的话，想必也是跟这个大计划有关。萧炎倒想看一看这神器联盟中究竟隐藏着什么大秘密。除了萧炎等人，其余超神势力的那些神奇强者纷纷露出震撼之色，望着那云海之中的9颗金色球体，他们彼此相互有着交错的通道，可以从下面的金色球体进入上面一层的金色球体之中。以此类推，这云海中的9域天神阁远远望去极为的震撼，每一颗金色球体的庞大程度足以是堪比一座神之大陆的面积，能够容纳无数的人口都没有任何的问题。而且最令萧炎惊讶的是，这四周传来的神渊之气浓郁程度简直超过了他的想象，比起无量神界、万兽神界都要精纯很多很多。神器联盟中的神渊之气，那简直可以用粘稠2字来形容了。萧炎觉得在这里修炼，即便天赋再差，只要有足够的时间修炼，一样能够变成一个强者。每一次的呼吸都仿佛能够感觉体内的神渊之气在跳动攀升。就在众人在震撼之余，在他们的正前方遥远之处，空间瞬间裂开，伴随着其中那恐怖的能量涌出，有3道光点急速地朝着他们这边掠来，并且周身散发出无比可怕的神渊之气。其中一道身影的气息，就连5大神阁的第一天骄们都感到了一股强烈的压迫感。一眨眼间，那3道光点已经近在咫尺，随着光芒的消散，便是露出了3道华丽尊贵的身影。在场的所有人个个眼中都是露出极为恭敬的目光，因为他们知道这3道身影的身份不简单，在神器联盟中都是有着一定的权力。其中一道，他金袍加身，头戴帝冠，散发出高于一等的尊贵气息，而他就是9域天神阁的9域天神君天一。在人群中的萧炎看见这熟悉的脸庞时，心中的那一股杀意便是燃了起来。这位可是当年差点要了自己命的那个人，天神山之仇，萧炎必须会加倍偿还，但不是现在，至少先进入9域天神阁，再去报这仇。而另一道身影也同样穿着一身金色直金长袍，头戴帝冠，同时腰间扎条同色金丝珠纹带，黑发竖起，以香碧流金冠固定着，修长的身体挺得笔直，整个人丰神俊朗中又透着与生俱来的高贵，让人觉得高不可攀，低至尘埃。而他就是9域天神阁中8域天神君石业。这8域天神君对于萧炎倒是非常的陌生，因为他也从来没有与这8域天神君起什么冲突，但也不代表以后不会起冲突。其实刚刚这2位神君在如今萧炎的眼中已经不算什么对手了，只要他愿意一招就能够将其击败。现在这2位唯一有点作用的就是他们是神君的身份，可以有权利动用神器联盟中的一些强大抵御。最后那道身影倒是让萧炎感到棘手，因为对方的实力很强很强，就连萧炎如今5重天位神巅峰的实力，在其面前都感受到了无形的恐怖威压。如此一来，对方至少也是7重天位神，不对，应该至少是8重天位神的实力，那已经是踏入高阶天位神的行列了。他穿一身彩绿罗衣，头发以竹簪束起，身上一股不同于蓝色的木头的香味，长相也是俊美绝伦，脸如雕刻般五官分明，有棱有角的脸俊美异常，外表看起来好像放荡不拘，但眼里不经意流露出的金光让人不敢小看，甚至被他的那股高贵气势所折服。一头乌黑茂密的头发被金冠高高挽起，一双剑眉下却是一对细长的桃花眼，充满了多情多爱。此人便是9域天神阁的2域天神君圣地。此时众人眼前的这3位神君负手而立，望着数十万人，片刻之后微微一笑，出声道：欢迎大家的到来，我乃9域天神阁的2域天神君，在接下来的1年里，你们都会在我们神器联盟中修炼，不过在此之前，你们先要去9域天和8域天。此话一出，顿时令得在场的所有人有些鄙夷起来，因为他们知道9域天和8域天乃是底层的2天，其中的资源已经不适合他们这些人历练，瞬间让的现场发出一道道议论之声。而那位2域天神君只是淡淡一笑，继续说道：各位先听我说，让你们去9域天和8域天只是历练的第一步，只要你们在9域天以及8域天通过一系列的考验，就能够进入7域天，在7域天经过考验，就能够进入6域天，以此类推下去，只要你们的天赋惊人，就能够前往更高域天中修炼。你们也知道，等级越高的域天，其中的神之资源也随之变得丰富。听着2域天神君这样解释，在场的那些神奇才纷纷的接受，原来是这样，还以为这次邀请他们过来就是去9域天的最底层修炼呢。那个地方对于序列神确实有着不错的资源，但对于此次来修炼的这些人来说，实在是有些不太适合，因为他们的实力可都是在天位神之上，最强的已经达到5重天位神，所以他们想要提升实力，必须要进入到5域天之上的才行。望着已经平息下来的现场气氛，
二玉天神君继续笑着说道：“我身边的这2位是9玉天神君以及8玉天神君，等会他们会带你们进入9玉天。接下来，我们神奇联盟也给你们这些来历练的修炼者准备了一份大礼，那一份大礼可以让你们的实力大增。如此好的资源，你们可要好好珍惜啊！大礼可以让那个实力大大提升，这对于所有的修炼者而言，自然不会拒绝。谁拒绝了，他都是脑子被门给挤了。这样的机缘可遇不可求，必须要加倍珍惜。”